嗨，各位好，我是米。谈到外接音效卡 GSX 1000，一定是几个经典选项之一哦。在 EPOS 独立出来之后，前阵子也终于推出了第二代。我收到了之后用了一阵子啊，玩游戏、听音乐、看电影。我认为它不只是一个射击游戏用起来不错的音效卡，更可以说是一个贴近生活的电脑音效界面。外观上维持跟一代相同的四方形，中间带圆盘的设计，材质是塑胶，但是质感好的出奇啊，德国工艺是吧？中间的转盘是金属材质，雾面黑色，做工非常好。转动是无段，但是阻尼感恰到好处哈。想要转一点点，绝对不会过头，手感极佳。开机之后，旁边会有一圈红色灯光，但不会刺眼，有一种竞技感。中间的萤幕设定我还会按下去哈，避免游戏中造成分心。手放上去5公分距离就会感应到，然后慢慢亮起来，连这个灯光亮度慢慢增加的样子都非常有质感。背后有个巧妙的脚架，可以调起一个角度哈，让眼睛比较好辨识。上面可以看到 USB Type-C 做音源跟电源供应，非常简单好用。旁边还有 3.5mm 喇叭孔、耳机跟麦克风孔。详细功能我就不介绍了，说明书一定要看啊，别再说什么丢掉说明书，因为功能很丰富，所以一定要花时间读啊。网络上已经有很多介绍功能的影片，那这部影片我就着重在分享使用起来的体验。使用上搭配的是 EPOS H3 Pro Hybrid ANC 啊，这副耳机本身也是一个极为优秀的产品，做工非常精致，椭圆形的耳塞深度很够，舒适性佳，绒布面很亲肤啊。虽然夏天戴久了会热，但就算是没有开主动降噪，隔音效果也是好的出奇。我拿到之后先无线使用，声音给我第一印象是干净。我想不到更好的词来形容，每一个声音、脚步、技能、手榴弹，甚至环境音效都可以一个一个的数出来，分离度非常好，不会有爆炸声糊在一起的状况我是真的吓一大跳。只能说专做声音的厂商出的电竞耳机真的不是盖的啊。如果要找一个无线耳机的话 ，EPOS H3 Pro Hybrid ANC 绝对是第一梯队的顶尖产品。那回到 GSX 1000 Second 这边先提带给我最大的好处是不用再去按 Windows 音效输出。它以前每次都要在那边在耳机驱动或是喇叭间切换等下把 Windows 音效按出来，然后再去里面找选项。那喇叭接上 GSX 1000 Second 之后呢，Windows 音效就会维持在音效卡上面就好剩下的都用音效卡这边来做切换。它整个使用体验，不管是切换或是音量调整，都大幅提升。接着我们来讲讲这些功能实际用起来的感受循环切换就可以看到准星图案，这就是最重要的 eSport， 也就是电竞模式。那这个模式是没有办法自己调 EQ 的，如果喜欢调的，可以参考一下 GSX 300。我自己是比较懒得每个游戏调 EQ， 以前用可以调每个频段的音效卡，也是照抄选手的设定。GSX 1000 Second 的电竞模式就是已经帮你调好了，效果绝对有用，就是要去习惯它在每个游戏的表现。游戏中高频没有明显的加强到会刺耳而是相对的把中低频容易蔓延开来的感觉收掉。高频的音质变得比较瘦更容易清楚地听出枪声的精准方位。近一点的话，脚步声的位置可以感觉大概从20度的范围收窄到10度的精准度，距离也比较可以掌握。中低频也没有吵到听不到手榴弹，或是某些游戏的脚步声是比较重的也是听得到，分离度是很优秀的。很重要的是，这还是会跟游戏有关系Apex 这类听得到隔壁建筑有敌人是没有问题的，但 Apex 上下高低的声音本来就做得不好，然后从后面来 No Audio 的部分还是会 No Audio 的。No, where's the audio? Where's the audio? I don't know. 声音做比较好的游戏，例如特战音就会让脚步声变得很大，大到需要时间重新习惯然后高低位置也听得出来。CSGO 这个老游戏就不用说了，烂耳机就可以玩隔墙听到精确位置是没有问题的我自己的经验是，音效这种东西，不管是做调整或是换设备，都要给自己一些时间去习惯，一直反复调反而会有一点无法适从反正 GSX 1000 Second 也不能调那也好，习惯记住它的特性去长期使用就好游戏就会打得跟 Twitch 一样好切到音乐模式，音乐的中频、唱歌或是乐器的音色，鼓跟贝斯的低频才会出来没有比较，没有伤害。不小心切到电竞模式听音乐，真的会很难听。音乐模式整个音场才会打开EPOS 本来就是做声音的，音乐模式绝对不会出错。故事模式可以把它当作是电影模式看电影就是看故事嘛。人声跟音乐模式的人声类似，但是降低了低音的渲染感，人声就会相对稍微突出一点。对白的部分会比较听得出语气，像我现在就是性感的语气。
耳机旁边有箭头啊，就是 Side Tone 功能，可以听到自己的声音啊。这就是开实况想要听自己的声音可以用啊。搭配右侧的滚轮，可以对麦克风音量做独立调整，跟收听的音量是分开的，很方便。那剩下的功能就跟环绕有关系啊，所以就一起讲啊。支援 7.1， 如果是游戏或是电影有支援，效果就会很好哈。环绕感可以调整偏前或是偏后，这个很直观。我发现一个特别用法，就是开 7.1 加上偏前的话，听 YouTube 上面键盘打字声音好像比较接近自己键盘打字的声音哈。那左边这个则是环境音，那这个效果就是如果是玩开放世界的游戏，身边的风吹草动啊，有人走过去啊。树叶被风带动的声音啊，或是一些有代入感的环境音会稍微明显一点。比如说这个画面旁边燃烧的火焰啊，或是游泳的时候身旁周围的水流声。这个功能是为了增加游戏沉浸感设计的哈。啊，可能会有一些玩家觉得原本的音效听起来就很好了，认真说这些功能是没有去开不会知道效果，开了才会知道哇，原来真的有差啊。OK， 我来分享一下我自己使用这个音效卡的方式哈。因为喇叭模式不能开 7.1 环绕，所以我只留了右上角这个设定位置给喇叭。会用喇叭通常是看 YouTube 啊、看直播、看比赛这些人生比较重要的内容啊，所以我就放故事模式。反正只有模式可以改，要切再直接按就可以。左上是耳机涉及游戏设定啊，当然是电竞模式，然后不开环绕声，使用游戏内建的 HRTF。左下是耳机开环绕声玩开放世界或是涉及游戏单机剧情的时候用哈，环境音就视情况调整。右下则是耳机打开简单的 7.1 环绕偏前，这个模式就是我专门用来听其他人分享键盘打字声的。4个模式非常足够玩家依照自己需求去建立哈，不再需要每次都要去按 Windows 音效控制来调整。或者比如说，你可以跟喜欢的女生说：“你听过 GSX 1000second 吗？我在左边留了一个设定，跟你一起看电影，就像我的左边心口永远有为你留一个位置一样。”马上脱单有没有？这段期间搭配 EPOS H3 Pro Hybrid ANC 使用啊，老实说，这副耳机本身驱动里面打开电竞模式的声音就够好了啊，插上 GSX 1000second 再开 eSport 模式啊，反而会有一点过头，手弹爆炸的声音都有一点干瘪啊。而且这副耳机，我相信大家会买的话，应该是想要无线使用。我后来去问了原厂才知道，原来 H3 Pro 本来就是有内建 DAC 的无线耳机啊，难怪不用插就很强。H3 Pro 里面附的线也都是只有耳机的部分哈，还好我本来就是用 EPOS 的 B20 麦克风 ，B20 本身也是相当优秀的产品。如果想要看这个麦克风的介绍，可以去看数位宇宙的影片哦，有详细的介绍。EPOS 这一系列跟声音有关系的产品都做得很不错。GSX 1000second 如果搭配 H6 系列有线耳机使用哦，就可以直接连麦克风一起控制，会是很棒的搭配。另外呢，我也去搭配 IE400 Pro 来用过哈。IE400 Pro 本来就是3频均衡的监听耳机，加上 GSX 1000second 之后，就是把每个想要的效果都再加强，变得更好，配起来完全是近乎完美的表现。另外我知道 BOSS QC20 这边因为耳塞很舒适，所以到现在还是很多人用。但其实以 QC20 自己本身的音色来说，中低频都是过亮，尤其是低频，整个都是糊的。基本上一定得要搭配音效塔使用。GSX 1000second 的 FPS 模式刚好可以抵消这些缺点，让 QC20 从偏流行乐的声音变得可以用来打游戏，可以用但是不是最好。夏天戴耳罩是比较热，这张音效卡搭配入耳式耳机是非常好的选择。GSX 1000second 是我使用1个月之后个人非常满意的产品，不仅是身为音效卡可以为声音带来更多细节，让各类游戏体验都变得更好。自己背着老婆偷追鬼灭的时候体验也更好。可以接上喇叭之后变成整个电脑环境的音效控制台，更是让我觉得非常方便。整个体验是会让我想要继续放在桌上使用下去的产品，而且放在桌上也非常的好看哈。最近有没有觉得现在桌上的东西越来越多哈？有音效卡，有 XL2566K 的控制器，有时候还有滑鼠专用的发射器，全部都放在桌上，好像几个朋友排站，有没有给息很多很专业的感觉？键盘只好越用越小，又有理由换键盘了。好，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希望你们喜欢。我是徐明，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